西藏墨脱县加热萨村，一侧是雅鲁藏布江大峡谷的深幽，另一侧是喜马拉雅山脉的巍峨。站在村口望去，两山夹峙的景象让人忽然心头一沉。原来地理的阻隔从不是书本里的文字，而是实实在在横在村民眼前的墙。也才懂为何开天大运输会成了这里每年夏季的大事。33岁的吉格是村里马队的队长，也是乐队队长。看着他召集青壮年时沉稳的模样，笔者忽然觉得，在这样的地方，队长2个字不只是头衔，更是大家心里的定心丸。抵达波密镇后，村民们围着物资挑挑拣拣，吉格却径直走向电器店。看着他在洗衣机货架前弯腰，一台台抱起时重量，手指掠过价格标签时连停顿都没有，笔者心里忽然软了。他要的从不是便宜或高端，而是能背回去。这30公斤的机器里装的哪里是洗衣功能，分明是给妻子卓玛的惦记，是翻山越岭也想递过去的心疼。老板说质保2年时，吉格的不在意让笔者忽然明白，对他而言，平安背到家比任何质保都金贵。毕竟这一路的险不是保修卡能覆盖的。第二天一早，转运站里挤着16支马队，看着大家围着抽签箱，指尖都绷得有些紧。笔者忽然屏住了呼吸，这抽的不是序号，是赶在天黑前到营地的安全，是少一分风险的踏实。吉格抽到3号时，他眼里闪过的那点轻松，笔者也跟着松了口气。再看他们捆大米，一圈圈绳索绕得仔细，手指反复捏紧绳结，才懂这不是简单的捆绑，是把全村人的冬天牢牢系在马背上，每一个结都藏着不能出岔子的郑重。准备就绪，马队浩浩荡荡出发。泥泞的路上，吉格背着洗衣机落在后面，看着他脚步放得极慢，后背的纸箱渐渐被汗水惊出印子。笔者忽然觉得喉咙发紧，他走的每一步都像在捧着什么，不是机器，是对妻子的承诺。休息时，吉格说感谢政府通电。再看路边写满经文的彩旗，笔者忽然懂了，这里的人从不是只靠等，而是一边借着外界的光通电补助，一边凭着自己的劲。马队运输，连祈福的彩旗都透着要好好过日子的韧劲。5个小时后，马队到随拉山脚下的营地，吉格晚到半小时，满头的汗顺着下颌滴在纸箱上。看着他顾不上擦汗，先蹲下来检查马蹄铁，指尖在马蹄上轻轻摸过。笔者忽然觉得他对马儿的在意和对村民、对家人的在意没两样。这一路，马儿是伙伴，也是一起扛风险的家人。他抬头看天的模样，眼里藏着对雨雪的担心。笔者也跟着望向云层，心里默默盼着明天一定要晴。负责做饭的老张在灶台前忙碌，青椒炖牛肉的香味飘过来时，笔者忽然觉得鼻子有点酸。村里只有重大节日才吃牛肉，他却舍得在这时候拿出来，不是铺张，是知道明天的悬崖路有多险，要让大家多攒点力气。听他说想知道2女儿中考成绩，再想到他大女儿在北京读高中，笔者忽然觉得这大山里的日子虽苦，可他心里藏着光，那光是孩子走出去的路。第二天一早看到天晴了，吉格给马儿喂白米饭时，笔者跟着笑了。原来祈祷有成效不是迷信，是心里的盼头撞上了好运气。进入海拔4000多米的雪谷，看着马队速度变慢，队员们嘴唇有些发紫，笔者裹紧了衣服，才真切感受到氧含量骤降，不是说说而已，每一步都像在跟缺氧较劲。可没人停下，连马儿都在慢慢挪，透着一股要走出去的倔劲。穿越雪谷后，那10公里的悬崖绝壁让笔者瞬间攥紧了手，一侧是万丈深渊，一侧是冰冷山体，风刮过耳边时，连呼吸都不敢重。看着吉格背着洗衣机沿悬崖外沿走，背影在寒风里显得有点小，笔者忽然不敢多看，心里只反复想慢一点再慢一点。听到他说叔叔曾在这里失足，笔者心里一沉，才懂他每一步的小心，不是怕自己，是怕走了叔叔的老路，怕家里人等不到。看到那匹瘦小的马停在原地，吉格卸粮食藏进草丛时，笔者忽然觉得他藏的不只是大米，是不能丢了马儿的心思。5000块的马对这个家来说不是小数，可他没硬逼马儿，反而自己多担着，这份心比粮食更重。等马儿休息的半小时里，没人抱怨，大家只是默默站着。笔者忽然觉得这就是马队的默契，不是催着赶路，是懂得一起走才走得远。下午2点到山顶，比预计晚了2小时。吉格不敢多歇笔者，看着他催着大家下山，心里忽然明白，他怕的不是晚，是山顶的雪崩。这里的险从不是慢慢来就好，是要趁着安全窗口抓紧走，每一分犹豫都可能藏着危险。下山时马队放慢速度，
看着马儿前腿紧绷的模样，笔者忽然觉得这慢不是拖沓，是对生命的敬畏，是一个都不能少的郑重。返程第3天，穿越热带雨林时，吉格体力不支落在队尾，表弟留下来陪他。看着两人并肩走在林间，阳光透过树叶洒在他们身上，笔者忽然觉得这雨林里的毒虫野兽虽可怕，可有人陪着就少了些怕。日子再难，有个伴一起扛，就敢往前走。听吉格说明年备冰箱，笔者心里忽然暖了。他想的不是眼下的苦，是以后的甜，是一点点把日子过成想要的模样。历经艰险到家时，看着吉格给卓玛介绍洗衣机，卓玛笑出眼角纹。笔者忽然觉得这40多公里的路，30公斤的机器都值了卓玛眼里的欢喜。吉格满身的汗渍凑成了幸福最实在的样子。吉格送粮是拿运费时的满足，笔者看在眼里，忽然懂了。他对村庄的感情不是离不开，是想守着马队，守着村民，守着这大山里的日子。没过几天，看着吉格又带马队出发，笔者忽然觉得这登天之路不是走一次就完，是日复一日的坚持，是把苦日子过甜的勇气。而老张杀鸡庆祝女儿考上大学时，听他说这才是真正的登天之路，笔者心里一震。原来登天不只是翻山运输，更是让孩子带着大山的韧劲走向远方。这是另一种开天，比翻山更让人振奋，因为它藏着大山的未来。